由于咖啡厅经营不善，被迫答应巴赫姐去他那上班，他直接预支了我半年工资。一天上班就喜欢，太不像话了。哎，这不小汤吗？哎，不，巴赫姐，你这是什么穿搭呀？哈，我这个，这卫衣里面外面搭了一个衬衫。我这没有那个合适西服了，完了我这衣服太小了吧？你回头把你的身高体重发给我，我给你订一套。那好，我这寻思穿利整点儿，完了我也。说都几点了？刚来吗？啊，没，我上那边谈点业务。谈业务啊？谈点业务。第一天上班，你知道是干啥的吗？谈业务。我不，我月薪差不多应该是个经理吧，大姐。怎么来这么晚、啊？哎呀，我来来回回我得倒三趟车呢，我家远呢，我也没个车啊、嗯，到这得俩小时。那挺折腾的哈。嗯。那你跟我来吧，走。干啥去？跟我走吧。不是，你带我来这干啥呀？带你来刮车呀！你看这么多车，你不检查？女人，你不要嘲讽我，啊？什么刮车呀？你快说，我到底是干啥的呀？你不是上下班不方便吗？带你来买一辆。给我。配车啊，我配吗？你顶配。再说了，不是那公司那风言风语的多不好啊。你怕什么呀？又不是写你名。不写我名啊、嗯、那写谁名？公司名啊。啊，那就是说我就只有使用权呗。对呗。那你挑呗，我不挑，你带我挑什么劲？你们男人不是懂车吗？哎，你错了，不是所有的男人都懂车，但是你很幸运，我就当你懂。你卖过车呀？没卖过，但刮过，你忘了？刮过那些车，真挺好的，不是小六。你就挑这辆啊？啊，这不挺好吗？08年，25万公里，还省油，你还找啥呀？6000块钱的。你可真会给我省钱哈！你就开这车出去谈业务啊？这影响吗？多影响公司形象。那主要姐，你没给我预算呢，那咋我、啊、你再挑一辆。啥好算好，这不就挺好吗？还省油，多好。我这刮了碰了还不行。哎呀，你说我这一个经理，我开这个是不是有点太过于腐败，太过于猖狂？你开什么车代表的是公司形象，知道吗？啊，那你把巴克给我开呗。开什么？开个玩笑。这小皮子真好啊，小音响刚刚。这卡里有10000块钱，你先用，用完跟我说。我先有事儿，然后你先去公司处理处理业务。啊，我先走了啊。啊，好。那什么，那个，跟人事说一声啊，别算我迟到，我这属于陪你买车了呢。哎，真好。这玛莎拉蒂手感就不一样啊！这小朋友们，哎呀，哥们儿，老涛啊，嗯，怎的？混的不错呀，马上就开上了。哎呀，你这话又贷款了？哎，什么话？承认别人优秀有这么难吗？那你啊，咋的？带带我吧，溜达一圈。带带你啊？啊，那带带你们，你上哪呀？庄哥。上车去吗？那不行，那有点太远了，下次吧啊，我还有点事儿。那个我车就停那块儿，你好好看啊，西先多看看，多看一会儿啊。行，车钥匙我留下了。咋样？留着吗？那不行。